开动手 ，Go！ Is there room? This will work. Clear the dock. I gotta get the boat back right back out. Come on. Galit naman si kasi sa galit.第二名大概可以争 ，maybe 可以争有机会。我们虽然第二名，可是我们比另外一组的第一名还快，所以我们变成一个 final。我们至少有一个奖牌。那我们是做3万2或1万1。刚比赛结果不管第一还是第二，现在都还是到有奖牌的位置，所以给自己鼓励一下。我们一开始都很好，如果250，我们是第一名的。现在最重要的是什么？去年我们一样拿到了2面铜牌，今年我们第一个是银牌，所以2面奖牌至少要是银牌，最好是银牌。刚刚输在第一名，到底输在哪里？那第一名的话，如果大家有注意到，他们就18个在滑。对，他们有18个在滑，所以刚才看了 video 之后，基本上他们是2个 team 在滑，就是前面12个人跟后面6个，他们在滑自己，但是他们为什么还是比我们快呢？因为我们有3个 team 在滑，我们前面5个人是一个 team， 最后6个人是一个 team， 最后4个人又是一个 team。都最主要是输在就是第250公尺到第400公尺中间那150公尺，那前面250公尺没有问题，大家还蛮隐性。
就是跟杨医师讲的，如果说我们刚才是跟那个第一名是比的是250公里，比他快，那我为什么我们最后输在最后250？就是因为我们大概从250有人看到浮球就以为到了，慢0.5秒，不用，你只要稍微慢0.1秒就是乱，因为从你一个0.1秒乱，后就会影响到稍微影响到后面的，所以前面10个人大概没有什么问题。那就是希望就是后半部的能够不要看前面的，不要看前面那个，要看最前面的这2位，或者看鼓手的鼓槌。对，那鼓槌为什么要包一个网球呢？网球跟我们的衣服一样，其实是很亮。对，它为什么不包一个红色的球？因为红色的球其实是看不到。对，我们现在就是这种neon color，就是网球的球，其实是看最清楚。那就是你们不要看着水，不要看着前面的人的脚。你们一直是看你对角线的，不然就直接看跟你反方向坐左边的人看 David 的左手换位置。那 Power 10之后，最后我们大概Power 10之后，慢慢的就没有问题，然后到最后100公尺之内，其实我们是一进。所以就是乱，其实我们就乱在150，就是250到400的中间。那最后我们100用 catch 回来。那为什么最后 catch 回来，别人还是比我们快呢？因为别人在100公尺开始 power 10的 breeze hold， 在最后70公尺才开始 breeze hold。但是如果说你们详细看过录影带的话，最大的差别是什么？他们全部18个人，全部都有弯腰、弯腰、弯腰。大家现在看一下，弯腰。弯腰的话，你的插水的地方在这里，你没有弯腰，插水在这里，所以我们每滑一下，应该说是他们每滑一下比我们前进了10公分，因为他们弯腰，所以他们每滑一次水比我们多滑了10公分，所以我们速度是一样的，但是我们都有力气，我们因为没有弯腰，所以比他慢。不是比他慢，不是速力比他慢，是比他慢到。为什么？因为他每一下就比我们往前，就我们走比较小步。对，所以最后他们100公尺跟我们最后70公尺，他们100公尺追上来，最后比我们快。但是最大我们输在最后那一部分。对，他们有乱，我们也有乱，但是那不是最大的问题。最大的问题是在最后他们100公尺，最后70公尺，我们大家不够弯腰。I need a captain front row for PC, please, at the finish line. Captain for both PC. Almost at the halfway point. We're still waiting for the captain for gold. Gold. You can count at the finish line. Gold. Gold.
Let's hear it for 2M2. Race number 81. I know. NTU, AADC, SJU, DCAA. Woohoo! And 2, FG. They are the winners of the D Division Major Silver for the 250-meter race, as well as the D Division Major Bronze for the 500-meter race.